打工仔三大喜讯有冇你份先？点样拣？点样拣？先拣得啱。点样拣？咪都系益晒啲受托人。积金局寻日公布降低基金收费报告，比目前累积4000亿嘅公款，每年有1.74%，大约70亿落落基金公司袋。建议咗四招压低收费，好似要受托人提供唔同类型嘅低收费基金，整合规模细同低效益嘅基金。另外就是积金局用电子平台系统，最后就是鼓励雇员整合强积金户口啦。用晒呢啲嘢，估计2018年基金成本开支减到1%。不过都唔代表打工仔受惠噶噃。我觉得佢哋系会反映呢个喺个收费上面，但系系咪减10蚊成本就减10蚊收费咧？咁呢个咧亦都系佢哋生意上有啲决定啊。消息话，如果基金公司提供更多低收费嘅 plan， 就系敬酒唔饮，饮罚酒，会考虑立法设收费上限。有冇得受惠呢？到时先知啦。不过男士就有喜讯，因为劳雇会寻日通过支持立法，男士有3日侍产假，但系期间只可以领到1/4嘅人工，亦都唔能够同公务员睇齐，有5日全薪侍产假。3天系一个好嘅开始，即系亦都顾及到好多中小企佢个承受力。第一步，我觉得系一个好起嘅一步，值得鼓舞嘅一步。而境外生仔同未婚生 B 就要立法会讨论啦。做社工嘅学生原先凡要攞年假照顾2月生 B 嘅太太，好在机构俾5日全薪侍产假佢咋。OK， 开心嘅，等佢生咗之后就即系一齐去即系分担下，即系大家照顾 BB 嘅即系嘅工作啊咁样嘅。讲到最多人受惠，梗系标准工时啦。寻日就有多个团体去劳工处抗议啦。政府公布标准工时政策研究报告，若果定喺每个礼拜40到48个钟，会有1/半到90%打工仔受惠。资方每年支出会加80到552亿。报告又话，如果将法定工时定喺每个礼拜44个钟，超时补税系人工嘅1.5倍，全港就会有1,860,000打工仔受惠啦。资方全年开支会多360亿。张建中就话冇既定立场，出年会成立专责小组研究。